看我嘴，奥利奥夹心哎，太好吃了。还有姐妹早上好呀，葡萄味的马卡龙，哇，酸酸甜甜的，我好爱这个，口味要清新很多。玫瑰马卡龙，哇，太好吃了，这个很适合我。中间还有一个奥利奥夹心哎，超级丰富，看，之前阴雨天衣服都有一股很难闻的霉味，我现在洗衣服呢都会加一些留香珠，我发现很阴干的衣服呢洗完之后都特别香。我用的是美术师留香珠，它家一共有3个味道，我特别喜欢这个水蜜桃味的，就是很清香，一股元气少女的感觉。不仅可以用它洗衣服，还可以用它洗床罩，这样洗完之后再睡觉，可以提高生活幸福感哦，整个人都是香香的。这样直接倒里面就可以了。OK， 等一会儿吧。哇，就是一股很浓郁的香味儿，我太喜欢这个味道了，全是一股桃子味儿。今天中午在家吃了，还有个小蛋，还有这乳鸽好香呀。好吧，看那肉，这是那个烛光午餐吗？对，来吃一个奥利奥味的马芬蛋糕吧，好香啊，真的奥利奥味特别浓。哇，这当然好吃了，但特别扎实。里面还有榛果仁，太噎人了，我感觉我已经吃饱了，但是我还点了塔可。它一点都不甜，苦苦的，有点像那个布朗尼。这个太顶饱了，咖喱好吃太多了。大家啊，就是这个感觉还挺香的。说实话，蛋挞，这个鸡翅和蛋挞我就不吃了，给我弟我妈他们吃吧。我来尝尝这个吧，这就是个小龙虾吗？好小。挺好吃的，虽然小龙虾不是很多，但是真的很好吃。真的很好吃，尤其是它这个酱，它里面好像还有豆芽。这个冰可乐喝的太爽了。真的好好吃，它这里面还有2个。刚吃完饭就想吃点饭后小甜点，不然就不得劲儿。点了2个小甜点，好大！这个是星空面包，震惊到我了，是那个流沙奶黄的吧？哇哦，这个没馅，都在这儿。哇，好像吃到咸蛋黄的味道。我第一次吃这个。然后我吃面包特别不喜欢喝水，因为喝水就饱得很快。它这个皮特别软，这馅真的，这热量还挺低的。这是我最爱冰淇月亮，看我嘴，还有一股茶香啊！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真的，我还想再买一个。吃了个紫薯饼，在我橱窗有哦。真的，我好爱这个紫薯饼，食物本身的味道。拜拜，我们明天见喽。